有哈喽，欢迎回到至高收藏，我是希望就把です。あなたはその姿で喋らないでほしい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一次的这一题 T 色乔巴来了3大箱，真的不知道桌面上这次到底要怎么摆，所以我们就随便摆一下给大家看。但是这个有点梦幻风的配色，真的会有点少女心爆发。还有就是这2箱的合会还能组成在一起。另外这一箱就是乔巴的海贼旗的一个 mark。我说真的，这么大的盒子要摆出来也蛮困难，虽然它真的蛮好看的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把宝丽龙给拆开，其中最重的一箱不是这一颗超级巨大的兽化版乔巴，而是这个地台，真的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巨大。看来等一下会蛮难搬的，那我们就继续组装吧。那么各位，我们已经完成了这一题由 T 社所做的多尼多尼乔巴了。不觉得这个音乐，这个背景音乐很适合今天的主题吗？为什么？有没有看到？我们今天其实是美食节目，厨佛瑞菊，懒惰，懒惰，它就是一个偏一个意式又美式的风格。等一下，哪里意式？披萨那个底下是披萨，那个披萨真的怪怪的。你是说那个这披萨上面有白白这个是什么东西吗？对啊，然后还有一团一团那个彩色的，很像 M&M 巧克力。哦，它是 N 啊，你不知道？他没有写啊。人家写 N 上去，它就是 M&M。自己改造。可是它的草莓蛋糕看起来很难吃。你是说它的蛋糕做的有点像cheese吗？对啊，它那个蛋糕体真的不行。要这么专业吗 ？T 社不会做蛋糕，但我觉得 T 社很会做草莓啊，你不觉得他草莓做的很厉害？哦，对啊，和面其实也蛮厉害的。这一间蛋糕，等一下，不要再讲离题了。那我们这一题乔巴其实是由花果山玩具提供给我们频道来做分享的。原本花大还说，有没有兴趣开乔巴？你开那么多海贼，我说不行，钱不够了。然后他就很好心的就借给我们这一题乔巴。其实，在整个画面设计真的做的蛮五彩缤纷的，而且展现出了乔巴7段变形的模样，7只乔巴一口气拥有。你在数对不对？对，我在数。是不是有7只？有7只。等下多1只就好笑了。不会多1只，那就是 T 社送你的。那现在不是7月，可以它原本预购价来说，你一次拥有7个角色，这算有点 CP 值吧？它是1个角色。对哦。不知道大家最喜欢的是哪一个形态的乔巴？我最喜欢后面那一个。这一只最大的，它看起来很像妮娜，对不对？它看起来超像妮娜。等一下暂停，不要再离题了。我们今天影片一直离题。没有，鹿跟狗其实长一样，有没有觉得？我这样有一点。但是它原本就长这样，只是乔巴在2年后，它的7段变形里面，就是有这个 monster 的样子，需要蓝波球。那其他的话，它目前都可以自由变形。我还有一个问题。说。就是那个肥肥的这个是什么？它超可爱的，它是那个柔力强化。Hold on, Chinese功夫 you know martial art。它这个鹿角其实蛮屌的，整个张力十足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脚筋的部分有做一点高光。有趣是，我觉得这一题 T 社乔巴，其实在毛皮的感觉，每一只都设定的不太相同。我觉得在观赏上来说，每一只的个体都很明显的凸显出来。再来就是这整件作品，我觉得张力做最好的就是这一题重量强化的乔巴，它是一个人形的状态，所以这只乔巴头上就没有它的鹿角。但你不觉得它这个上层的毛有点像那个动物仿舔的那个罩子？你不知道那个叫什么，对不对？那个叫什么啊？是伊丽莎白项圈。再来，我们照顺序来看到这个乔巴。其实我对他印象一直都是娜美跟罗宾的坐骑，但之前在愚人岛的时候最经典的那一个大集合场面，我觉得是他最帅的一次。再来就是这个爱吃棉花糖的乔巴，属于人兽形态，也是最普遍使用的一个形态。而底下在最前方就是毛皮强化乔巴，也是我觉得最可爱的一只。只是它这2个脚，我还不知道它是左脚右脚，所以就乱插吧。只是底下这一个脚强化乔巴，是我在7段变形里面比较不喜欢的造型。
看起来有点像刺猬，然后双手它那个有点像螃蟹的感觉。最后就是在场景设计方面，我看官网上面写，它好像是以蛋糕岛场景为这个作品的主题，而且当初在开卖的时候，就是漫画画到蛋糕岛篇的时候。不过在 T 社过去几年海贼王作品之中，他们时常去做名场面的还原，我觉得算是比较少去做这种原创型的设计。不过严格来讲，乔巴好像没有什么名场面。那这样以一次7段变形呈现在大家眼前的话，加上乔巴又是大家喜欢的角色，只是这几年没有像以前那么疯狂。哇，以前乔巴这角色刚出来的时候超级疯狂。只是我私心多爱女帝一点，就是男人的天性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工作室所做的尼多尼多乔巴，等一下是尼多尼多还是多尼多尼？我记得尼多网嘛，神奇宝贝那一个，那相反就是多尼多尼。对，没错。有一件事情很神奇，就是它这个盒子的边边有一个宝字，这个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宝岛少年吗？宝岛少年还是东宝？东宝大怪兽？不觉得这个音乐，这个背景音乐很适合今天的主题吗？我没有听到背景音乐啊。创立这个玩具频道之前，其实我想做美食频道。你在跟我开玩笑？它看起来很像妮娜，对不对？那看起来超像妮娜，而且是露出笑容的妮娜。对，他笑成这样，然后欧尼酱。等一下，暂停，不要再离题了。我们今天影片一直离题。Hold on, Chinese Kung Fu, you know, martial art. 学什么？我没有 get 到你的点。一般鹿是长这样，应该是吧？只是刚刚在装这只很大只的上半身的时候，出现放松事故，我手直接被它那个上面这个毛，因为它太重了，我在搬的时候直接扎进去了。